大基本千万字，大家要和大家做伙来拜一日。咱拢知影讲，台湾4颗练长拢是海，过去飞行机较无普遍的时代，出入上主要拢是靠船，所以嘛有真侪歌拢有写到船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日就是船，指文船第5条。咱拢知影讲，船是一款水顶的交通器具，有船头、船尾、船舱。船体人讲是船壳，若船的条有人讲是船高，有人讲是船尾。若航船的路，咱讲是船路，嘛有人讲是港路。过船的驾驶就是船路。有一句话讲，有风唔驶船，无风才要激路，意思就是无把握着时机。若船的名，咱讲是船号，出航的日子就是船期。船的单位是算只，咱讲一只船，所以咱嘛讲船只。带大家做伙来小解这两个词，这两个拢是一句俗谚语。头一句俗谚语是船过水无痕，意思是讲一个人忘恩背义。第二个呢是歹船拄到好港路，二面的意思是讲无好的船拄到好的航路，也是咱头前讲的港路，代表讲就算家己条件无好，也毋过好运拄到环境同款有优势，会当发挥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例甲做伙。譬如讲，咱做人都爱食果子拜树头，饮水思源头，千万唔通船过水无痕，安尼路才会当久长。若是拄到忘恩背义的人，会当原谅伊，莫甲伊计较。无得卡嘛是歹船拄到好港路，好心有好报。今仔日小解这一日读做船，提供予观众朋友来参考。